我们以1220乘738毫米的桌面为例，开雕刻机倒装孔，沿着模板的外圈画线，为粘贴做好准备。把模板上背胶的保护膜撕掉，对着线把模板粘贴好。修边机装好与洗刀配套的轴套，少量进刀，约3毫米左右。修边机沿模板的内圈走一圈，开孔也可以采用曲线锯。经过多次进刀进行剪切，直到把木板完全剪透。快要剪通时，另一边要固定一下再剪，然后换上双轴承洗刀。注意洗刀的轴承要靠在模板上。洗刀的旋转方向与木板前进的方向相反，沿着模板走一圈，把开孔后的余料全部剪掉。剪好后把模板取下来。把垫脚装在4个角上，并用螺丝固定。把倒装升降上的连接块向同套方向旋转，用螺丝加弹垫把连接块跟主体锁紧。把倒装升降整体放进倒装孔内。把顶丝拧进倒装面板4个角的螺丝孔内。通过调节顶丝，使倒装面板与桌面平齐。调节的同时，可以用脚尺进行测量。选择与修边机配套的变径圈，把变径圈放到主体内，注意开口处对着压板。通过旋转锁紧螺丝，开口会变小而锁紧修边机。把6.35转10毫米的定位杆装到修边机上并锁紧。把修边机装到变径圈中，把中孔为10毫米的盖板穿过定位杆并装到面板的孔内。然后旋转把手，把修边机锁紧。再把倒装升降固定在脚垫上，用螺丝锁紧。通过旋转升降把手，可以把盖板顶出后更换洗刀。换上洗刀后再锁紧，再把合适的盖板盖上，倒装系统安装完成。把定位杆拧在面板的螺丝孔内，有3个孔位可供选择。可对圆形木板进行修边操作。旋转升降把手，把洗刀的高度调节到与木料的厚度一致，配合开榫靠山进行开榫操作。进行开槽操作，配合羽毛板增加安全。通过调节洗刀的高度，可以开不同深度的槽。也可进行开台阶的操作。
配合限位块的使用，可开两端封闭的槽或森孔。通过洗刀的配合，可以制作不同的花边。可以进行拼版的操作，还有更多的功能等待你的发现。